我们今天终于要搭帐篷了，然后今天因为这边天气气温还可以，然后刚好又找到一块地方还不错，刚好是个停车场就在马路边，嗯，然后现在又比较晚，所以刚好没有车停，嗯，我们就把车停在旁边，然后晾一下身，嗯，支个帐篷去，嗯。袁冰已经把这个帐篷手弄好了，嗯，今晚我们就睡这里，嗯，除了路边经常有车，嗯，车来车往比较吵以外，我想这也是挺安全的，至少这片水泥地不会有什么猛兽啊或者是怪物出现。来看一下我们的帐篷，我首先是垫了一层这个防雨垫在下面，也防潮也防潮功能，然后在里面再垫了一层，就是我们两个平时的雨衣垫，然后再垫一层这防潮垫，因为这有毕竟有石头嘛，虽然去稍微有一点点杠，但是垫上防潮垫好一点，再加上睡袋再穿厚一点衣服没问题，这就我们今天过夜，明天早上起床再说，好，车就停在这边，时刻保护我们，黑灯瞎火的拍不到什么了，木下掉这个手电筒，然后做最后的准备，今晚我们就睡着了，好闹钟明天早点起床，不要到时候人家有车停过来直接一碾，直接把我们给碾了，还好旁边有车挡着我们。现在是早上5:36，然后实在是冷得不行，这地面跟我感觉跟睡在冰块上似的，哎呦，外面温度该看这是2度，好冷，所以我们还早点出发，把帐篷收起来，虽然是垫了那么多层但是还是会冷，收拾好帐篷我们现在出发了，今天希望在下午能到卢森堡，卢森堡应该就可以有住宿，也不像那么苦，太苦逼了。下一站刚进卢森堡，但是必须得拍这条。我的天哪！这样，如果在图片里面，在那个网络上面看了无数次，还是真的是第一次走。哇！哎，那车 OK 吗？这样？当然没问题了。哇塞，这路。啊，如果旁边是那种什么薰衣草的那种，就更美了。天哪！法国真的很漂亮。对啊，都是草地。在法国之后呢，我们就前往卢森堡，卢森堡也是欧洲一个非常小的国家了，然后卢森堡其实给我们的印象非常的好，真没想到这个国家非常的漂亮，它有很多古城堡，我们虽然只有半天的时间在那边游玩，但是已经深深刻刻的感觉到卢森堡的美丽，这两个是要骑车从法国骑到卢森堡，这没骑出国了，这边过去估计还不到10公里左右就到卢森堡，我们就要进入另外一个国家，也是个小国家，我们又要再次从一个国家穿越到另外一个国家，见证这个跨国界的时候，从法国到卢森堡，卢森堡油价便宜，所以撑到这边加油。卢森堡，然后欧盟的，然后我们进来了。刚刚这个白线就是。
OK， 就卢森堡了。我们要走直线。我们要找加油站。我们的车从法国一直驶撑着，撑到最后一格，已经开始闪黄灯警告了。然后到卢森堡来加油，一过边境马上加油，因为卢森堡的油价是西欧最便宜的，是吧？估计整个欧，对，基本整个欧洲算最便宜。这边是东欧，我爸还有什么土地方？但是目前我们走下来国家比奥地利还便宜。城堡出现。哇哦！哇哦！喵！有动物在叫呢。哇，这也太……虽然我 TM 的壮观了。我们到了这家青旅，之前我发邮件给他们也没还没回，昨天发也不知道他们收到我们邮件没有。上面有那个青旅的标志。对啊。我们现在去看一下，他们有没有收到我们邮件，还没有房间可以订。太好了，停车不需要收费，然后差不多二十欧一个人，19.9欧一个人。也就是人民币160块一个，不需要停车费。他这里吃的挺好吃的，据说。真的吗？哦。哈哈，那晚餐我一定要开。他这里吃的是9欧，但是9欧是70多块钱嘛，但是说非常好吃，4菜1道菜。我一定要吃。哎，米饭呢？想不这个我才6欧，你的9欧怎么就完全不一样？你的他没说量不一样，他只是说有沙拉跟汤。对呀、啊，你这多了3块饼哎，多了一倍。好亏哦，我可以换9欧吗？你下次吧。哎，这是我们的宿舍6人间，但是目前来看还没有人入住，就我们两个喜欢就我们两个住，我们就可以。好好休息。我要睡下铺。卢森堡确实很值得一来，它不是一个现代时的童话，而是一个过去时的童话。但是你能够很确信，就是这里曾经发生过的童话，很美。你看，那是以前的应该是一个城堡的城墙那种。走这条著名的风景走廊，享受一下这好多天来这个难得的惬意时光，每天都在赶路，今天终于要好好的像以前的王室贵族一样，这样悠闲自在的散步在首都的风景走廊。摩天轮呢？梦霞，据说坐上摩天轮，你的爱情会幸福哟。我的爱情从来没有幸福过。那是因为你没坐过摩天轮。我坐过，谁说我没坐过？但是我完全没有幸福过。那是因为你没和你爱的人坐过摩天轮哦。你以为你是王大锤呀、啊？讲话能不能正常点啊？不好意思，我是王大锤的老板，王小锤，王你妹。好欢乐！哎呀，我觉得圣诞节前来还是挺好的，总有节日的气氛。
嗨，大家好，又到袁同学出现的时候，这只能意味着一件事情，今天的这个布鲁塞尔一日游就此结束。啊，卢森堡？啊，不是，就卢森堡一日游就此结束。明天我们要一大早起床，然后出发，又要赶往下一个地方，我们要穿荷兰，然后最后前往比利时，很奇怪的一条线路，因为我们时间来不及。对啊，明天能到得了吗？对，然后比利时具体住哪里，目前暂时未定，可能住朋友那里，然后也有可能露宿，对，也有可能找一下地方，然后目前又可能吃好睡好，说不准，一切说不准，所以看明天吧，拜拜。其实卢森堡的下一站，我们的计划是定的是布鲁塞尔，比利时的布鲁塞尔。但是因为袁斌太想去荷兰看风车了，他实在是不甘心，所以当天我们就规划了一个非常赶的线路，就北上穿进入荷兰，然后直接穿过荷兰，一直到北海边，然后看一眼北海，再回布鲁塞尔。我们现在要准备出发，前往比利时的首都布鲁塞尔。然后为了医疗，我喜欢的荷兰，我准备来看一下。嗨，这边其实很多黑人，因为当时比利时占领了比他国土面积大100倍的刚果，所以很多黑人就移到这边了。我们今天呢要离开卢森堡，然后驱车前往比利时。然后中途呢，我们会经过一下荷兰。其实我们是专门绕道过一下荷兰，因为实在想看一下这个我一直梦寐以求的国家，据说很漂亮。但没有时间在荷兰洗碗了，只能是开车穿过它一下。这次没有时间在任何国家洗碗。对啊，下次来欧洲才能洗洗碗。这次太想看太多地方了，所以就走马观花一下吧。这是往右边上去，直接往右边上了，掉头往后边走的。对 对，能走吗？你能，只是有点难。好美呀！哇塞！天气好的卢森堡就是美的要命啊！拜拜。哦。漂亮，昨天还没那么好天气。哎，我觉得天气蓝蓝的好看，天蓝蓝的好看。卢森堡还会再回来的。我们还会再来的，我们是灰太狼和红太狼。路标都没有，国界线呢都没有，但是你看它这个环岛就是过界。哦，它这边写了那个比利时那个边境，这当然有个牌子。对啊，哦，过界了，啊，过界了，就要过界了。确定是高速公路吗？就是那种国二级公路，国道线的。那环境对啊，我们的生活就是开车逛超市，开车逛超市，加油，然后再开。很无聊哈。我们乐趣就是逛超市。我觉得网友当时看得很无聊，这两个在欧洲到底在干什么？这酒好可爱，里面有个梨。好，梦想来逛超市。梦想，等一下，看我买了什么。你看那一排都是巧克力。买了一只鸡，这只鸡是。请问你要什么份量？你要买调料吗？3欧左右，然后买了一个披萨饼。披萨饼看多少钱？1点几欧。但买了法国蜗牛，大概是在20块人民币左右。哎，这只鸡你要怎么炖呢？不知道。花旗参。对，花旗参炖鸡。然后搞点盐就可以了。嗯。我们总共消费12.67欧，也就刚好100块人民币。买了什么？买了只鸡，买了一包大薯片，然后法国蜗牛、披萨饼，
嗯，等下我要吃薯片。我忽然想到，我们的水果都没吃。对啊，我们好多水果呢。你们太忙了。太忙啊，忙是你忙不过来，好不好？是我忙不过来啊，又要导航，又要拍摄，又要吃东西。还有梦霞喜欢吃的巧克力，梦霞巧克力的20块钱。然后那只鸡，我那只鸡才24块钱呢，超便宜的。我在看这个风景。对啊，加的高速景色很漂亮。是我们在欧洲走高速最漂亮的一个景点。见证奇迹的时刻到了，梦霞荷兰猪正式踏上荷兰的土地，变成名副其实的荷兰猪。荷兰猪，你从蒙古猪进化成荷兰猪，是否有很大的感慨？来采访一下你现在的感受。我可以理你吗？不行。哎，有没有人帮我批斗他这个人呢？你不理我也得理网友啊。我恳请大家帮我批斗这个人，我用你的唾沫吐死他，整天说我这个那个是个那个。你进化了耶！进你个大头鬼啦！荷兰美女，荷兰可是性开放的哟，这里可以允许。右边，我跟你说了。不好意思，我太激动了。这边可是允许同性恋结婚的，而且是可以吸大麻的。性产业开放？对啊，性产业是开放的哟，有好多非法的事情在这里都是合法的哟。好啦，荷兰小镇。哇，天哪，人家很穆斯林的。我们骑单车哦，好可爱。这条路要骑单车啦。对啊，还有带着夹子啦。哇，好可爱哦。哎，这个好像很奇怪，而且是靠近海边的。对呀。哇。看到风车没？哎，好多人骑单车。啊，看到了。荷兰的风车，很漂亮。好多人骑单车，这有个学校附近。